最後一隊參賽隊伍，越南仁義堂龍獅團，領隊劉劍昌，教練劉煥飛。我哋即刻翻嚟我哋今晚嘅舞龍自選套路嘅比賽㗎。咁為今晚打頭陣嘅舞龍比賽嘅隊伍係中國澳門羅良舞龍隊，領隊陳強，教練黎蔭華，龍騰四海。澳門羅良體育總會舞龍隊最後得分9.03。第二隊嘅參賽隊伍，新加坡城競會龍獅體育會，請熱烈嘅掌聲歡迎領隊張雅才，教練白德文。新加坡城競會龍獅體育會最後得分9.18。現在有請中華台北彰化縣達德工商舞龍隊，領隊許維純，教練毛松軒。
中華台北彰化縣達德工商舞龍隊最後得分9.07。Everyone is number one， 只要你凡事不问能不能用一口气交换你一生，要迎接未来不必等。Everyone is number one， 成功的秘诀在你肯不肯流最热的汗，用最真的心，第一名属于每个人。我的手不是你的手，我的口不是你的口，只要一条心，狂风和暴雨都变成好朋友。不需要自怨自艾的惶恐，只需要珍珠，只要向前冲，告诉自己天生我材必有用。Everyone is number one， 只要你凡事不问能不能用一口气交换你一生，要迎接未来不必等。Everyone is number one， 成功的秘诀在你肯不肯流最热的汗，用最真的心，第一名属于每个人。不害怕路上有多冷，直到还有一点余温，我也会努力狂奔。Everyone is number one， 只要你凡事不问能不能用一口气交换你一生，要迎接未来不必等。Everyone is number one， 成功的秘诀在你肯不肯流最热的汗，用最真的心，第一名属于每